开春喽，赶快出来钓闷闷鱼。去钓鱼之前，先把茶掺满。这种茶水饮料，只要留一口茶拇指，理论上就可以一直无限续杯。看我们这些好会过日子嘛，该省省，该花花，花也花不了了，话费没额度了。春天在哪里呀？春天在哪里？春天在有闷闷鱼的火沟里，这里有桃花呀，这里有马口，还有那花漉漉的石岗丘。终于找到一个瘸瘸可以说下去了，这个位置应该可以噻。我看有浅滩，也有深水荡荡，有急流，也有缓流。根据我们老钓闷闷鱼的经验，这个位置至少不得大亏。春天加风大，我们粗装就选择纺锤轮。纺锤轮虽然攻速不高，但是稳当，不怕逆风局把吹大线。开春了 ，S26 溪流新赛季已经开始，你们也搞快把装备打整出来，是时候来活变了。第一该就上鱼了哈，好久都没有钓到能把轮子拉响的闷闷鱼了。冬天钓的全是火柴棍棍那么大的鱼，就算把蟹力调到最松，都拉不出一个响来。这个大小麻才是正宗的闷闷鱼嘛，冬天家钓的那些都是闷闷鱼中的闷闷鱼，直接就是一个连杆，就是连杆，4连杆，连杆，杆。Double kill。像我们这种钓鱼博主，两根以上，这个是很正常的基本操作哈，机操物溜。这条84哦，应该是马上就要发射了。哪个要死的作案工具都还留在这儿了？这么大一瓶橘子，不晓得你要码好多鱼起来，总有一天要把你自己闹到嘛。闹这些闷闷鱼有啥子意思？你当不到就端个盆盆顾得河边上。每天这钓鱼人过上过下来，都来给你打发个3瓜连枣5折1块的，你自己去菜市把蛏儿4枚连吃，就不要来闹了嘛。这些闹的鱼你吃了也不健康啊。这个东西你们认不认得到？天然的珍珠奶茶原料，赖给宝下的卵，再晒几天太阳就可以孵化成蝌蚪了。这个好大个赖给宝哦，下这么长一串啊！如果今天在这个浅滩上面再逮一条大马口，就完美了。大马口还不行，可能还要再热一点，他们才得开口。注意哦，这个活要吃人，天马都变成流沙活了。要走有石头的活道，不能走这种沙滩。这种带水的沙滩就更吓人了，踩下去就越陷越深，屁股坐下去，这样把脚抬起来。Triple kill。我们钓鱼博主3根的上也是很正常的哈，主要是我专业的钓技钓法这一块哈。S26 开春第一钓，基本上算是完胜了哈。虽然没有完全发射的大个体，但是比之前冬天的时候要好太多了。